好，趕快來看到語數哦 ，IPO 現在真的是搶瘋了，而且呢，民眾去瘋搶語數，現在中籤率超級低，只有0.018%左右哦。那麼中籤率只有2%，但是呢，如果你真的成功抽到了一張，可以大賺20萬元。中國現在另外一方面要來看到是拿下了97%的全球人形機器人市場的出口。美國現在急着封殺，是不是太晚了呢？今天來看深度的剖析。好，中國的股市掀起的大暴動，因為呢最新消息，上千萬股民都在搶一個機會，就是中國人形機器人的第一股，也就是語數科技，它正式的 IPO 了。這一次預估呢，它的這個募資金額是61億人民幣，上市之後，語數科技的市值高達了人民幣610億，換算美元90億美元哦。那為什麼股東都要搶着去拿到他的这個股份呢？就是因為你現在看到987萬個賬戶都要去搶，中籤率只有萬分之幾而已，比長興科技當時 IPO 的時候只有的26%還要更低。市場估算說，如果你真的中的話，可以現賺20萬人民幣的大紅包哎。那我們也稍微來看一下目前的語數科技它大股東的結構，一字排開都是這些超級的資本大咖，包括了美團、紅杉中國，還有騰訊、阿里巴巴、螞蟻集團、DeepSeek 等等哦，代表了一件事情，語數不只是一家機器人公司，也代表中國大陸整體從 AI、雲端、網絡、物流、汽車資本一起押注的機器人團隊。這個背後所代表的股東，是不是也代表他們非常的看好語數科技呢？上次哥怎麼看？好，在8月9號剛剛在央視播出的，那實際是在7月18號的舉行的一個中國 AI 盛典。中國大陸這是央視主辦的哦。中國大陸已經開始針對他們 AI 跟機器人的發展，開始做一些人物啊，包括各式各樣的這種文化性的集中哈，所以有一個這個 AI 盛典。當然，這裡有王星星的語數機器人，在這個2026的這個機器人風雲人物的11位年輕才俊當中，這是位列第一哦。所以這個是沒有話說。那我想語數科技的機器人現在不只是它這個表演各方面很吸引眼球，實際上都知道現在在美國很多的機器人，包括 AI 拿機器人做這個所謂 machine learning，都是用語數機器人。也就是美國很多地方包括造不出機器人，所以他們用語數的，然後裡頭的腦子是用他們的軟件。所以要知道，所以現在語數的這個潛力是很厲害的。中國大陸現在在這一次，我們都知道，你很難想象哦，中國大陸竟然有超過11萬家的機器人公司，所以當然會有泡沫，裡頭也都很捲，也在競爭。裡頭很多並不是像語數是做全人型的機器人，有的是只做手啦，只做關節，有很多其實是供應鏈。但是不得不說，語數現在要正式啟動 IPO， 它要上市了哦，它應該沒有疑義的，它是中國的所謂機器人第一股，就最厲害，如同前面的長興儲存一樣，甚至現在全世界當中也都在關注，所以大家其實為什麼會盯他的這個投資的金主，就要看裡頭有沒有美國的錢或等等。好，到時候大家其實沒有哈。語數科技這次 IPO 當中，王星星個人包括他的員工，大概加起來35%左右他的持股。另外呢，相關的產業剛剛講，美團是最主要的10%，然後包括小米、經緯、騰訊、阿里這些都是企業。可能會用到機器人的夯裝加起來，其實包括美團在內，大概約20幾%。除此之外，就是大概講所謂的這個中國大陸最主要的民間最大的紅杉資本、中信證券，這裡頭其實佔的大概也是10幾%。而中國大陸國家基金在這裡大概在6%左右，有包括北京機器人基金跟深圳創投。深圳創投當然投很多哈，我下個月要去深圳創投去看他們投了哪些新的東西。除此之外，大家比較關注的是什麼 ？DeepSeek。DeepSeek 也投他們了，投一點。除此之外，還有包括中油跟南方電網，你可以看到哦。所以這裡頭其實是個非常均衡的語數機器的布局，國家資金、民間基金、產業基金，包括 DeepSeek 跟它的這個聯動，還有電力的。所以你可以知道，看起來其實王星頭腦很清楚。過去來講，首先他自己還是持有最大的股份35%，所以沒有人可以挑戰他現在要求的發展，或要把這錢拿來做什麼樣的投資，大家都要聽他看你怎麼發展，不會有資本方介入它的這個發展的方向，都會尊重的。但是而且它的產業布局，甚至跟一些大咖合作，包括像 DeepSeek， 包括像騰訊、阿里哈，而且它的比重，
為什麼美團會在留10%？除了真的美團在語數在一開始很早以前就投它，大家真的是老朋友啦。大家也思考美團未來要用人形機器人，有很多想象的空間。所以，這個 IPO 我們看到的不只是它的資本的這個結構的變化，主要也可以看到它未來資本所驅動的發展方向。好，所以我們看到語數科技非常的具有代表性。在 IPO 之後呢，大家也在檢視說，目前到底中國大陸的機器人整體的表現到底怎麼樣？那其實真的是非常的亮眼，可以說席捲全球來形容。來看到一個市場機構最新的估算，光是今年上半年人形機器人出貨量是 1.91 萬台，是去年同期已經暴漲了3倍。關鍵來了，中國大陸的出貨量佔全球達到了97%。CG 上面我們來看到，現在前幾名的部分，第一名是中國大陸的智源機器人，出貨量佔全球44%，大約是8000多台。第二名就是我們剛剛提到的語數科技了，出貨量佔全球30%，其他中國企業加起來也有22%左右，也就是光是中國大陸的部分，其實呢就佔比了97%，那剩下都是其他國家的企業，佔比不到3%。建長怎麼看？大家可能會覺得說，真的美國這麼先進的科技，它會輸給中國嗎？其實它輸的不是科技，它輸的是那個產業鏈。因為我從一個例子我就知道說，有深深的感觸。第一個，大家想蘋果是不是這個世界最大的一個這個科技公司，非常先進的，它資產有多大，對不對？蘋果當初要發展這個叫做電動車，他們投入了10年，投出100億，最後他放棄了。他當時放棄的時候，那個總裁就有講說他為什麼放棄，我就很特別注意看。你以為是你做不出來？我當然做得出來。可是他說我做不贏中國的 CP 值。他說為什麼？因為所有的產業鏈這些東西全部大部分在中國。我抓了幾個少數東西，我做了這輛車，我很多東西要從中國進來。我進來之後，因為我買它做過來之後，我的生產的成本是遠超過中國在當地做的，都在它附近。那我怎麼拼得過它呢？我拼不過他，我幹什麼？我越投資我越虧，所以他最後放棄了。我從那個東西看到，我就發現，包含這個無人機，包含現在這個機器人，通通是一樣。剛剛這個上次哥有說了，他們相關產業有11萬家，你知道那個包含無人機啦，這個機器人吶，這個以前那個電動車，它經常在大陸有一個鄉鎮好比說像我們這個土城，裡面就有可能有7000家。跟這個產業鏈有關的，那機器人有什麼馬達啦、減速器啦、絲槓啦、感測器啦、電池啦、結構件啦、關節模組啦，一大堆東西。它不是說我最後一個組成一個機器人，我在這裡生產，我所有的東西通通要有這樣的水準。那就是講到供應鏈，你就發覺中國大陸是全世界最大的一個製造業的。為什麼它可以這麼大？我這樣再說出來，你就會知道，你很難擊敗它。因為它的市場太大了，市場決定了一切商業的活動。我有這麼多的需求，你看大陸有多少的這種百貨公司也好，那個旅館也好，他們現在都有機器人在送餐，你看到沒有？那個東西量太大，你美國做得到嗎？做不到，因為市場大，供應鏈強整齊，你很難擊敗它。好，那其實呢，我們剛剛說嘛，所以中國大陸的出貨量這麼的大，97%，所以現在美國也很緊張。最新消息是，美國宣布呢，以國安為由，接下來會禁止中國大陸，包括不是中國大陸，它是特別指所有外國的這些人形機器人跟4足機器人。那其實呢，美國的理由就是國安，因為這個機器人有攝影機、麥克風跟感測器等等。但是中國大陸就覺得說，美國一定是衝着它來的。所以我們看到央視旗下的新媒，這個是玉淵談天就諷刺競爭，不過又要開始限制了。美國人是不是失掉自信心啦？謝大使怎麼看？對，那當然就是沒自信心啊。美國現在是保護主義大國，你知道保護主義對產業的發展是最不利的。而且呢，保護主義是對國內消費者最不公平的一種政策。你就讓美國的消費者買不到最好的產品，然後你要買只能買本國的產品，那本國產品是又貴又不好。你就是說讓消費者拿更多的這些他們的花更多的錢去補貼一些爛公司，那最後這種爛公司呢，它最後還是倒下來，可是消費者就被他們剝奪了，他們賺到的錢都是消費者拿的錢。因為美國只要提高關稅，不准你進口，
那你只能買到美國產品啊，誰去買？美國消費者去買。美國政府沒有花1毛錢是沒錯。可是你在慷誰之慨？慷美國消費者之慨。所以保護主義是一個非常壞的東西。哎，既提升不了你的產業，你還在剝削你大部分的消費者。所以我們作為一個消費者，應該禁止任何政府採取保護主義。保護主義就是怎麼樣？比如說我們台灣的汽車好了。我們現在要增加多少？我們的關稅17.5%，然後呢，我們還有什麼？還有消費稅，還有什麼一大堆稅，奢侈稅。這些東西基本上是誰出？是我們消費者出。誰獲利？汽車業獲利。汽車業都賺飽了，我們消費者還要去補貼它，所以這個合理嗎？你的汽車造出來世界品牌了嗎？沒有啊，這些代理公司通通賺大錢，誰的錢？我們台灣消費者的錢。所以呢，這個是最壞的東西。誰要採取保護主義的話，誰就是什麼，就在戕害你自己的產業。那而且造成社會不公平。那美國說出來這次這次進中國大陸的這個人形機器人跟四腳的這個機器人基本上都不看好。美國的業界也都不看。他說，你只能爭取有限的時間，讓美國的產品給他一個時間讓他趕得上來。可是趕得上來，趕不上來。對，那而且呢，事實上的話，美國的這些產業的話，它必須要跟中國的製造商產業鏈來連接，它的這些有好的 idea 才能夠商品。